好，接下來我們來特別關心到的是，美國越封殺越來越狠，但是中國反而更強哦。現在呢是包括了美國自己的企業科技大佬，包括了庫克、馬斯克都開始要站隊中國大陸，怎麼回事？等一下我們來做細節的關心，包括大陸在 AI 晶片、記憶體全面的逆襲，美國科技霸權出現破口。好，一起來看看這個細節。美中科技戰最具戲劇性的一個反轉是，美國正式的宣布，美國聯邦通訊委員會宣布呢，從7月份開始要全面的擴大對中的科技的禁令。好，限制的範圍不僅僅是包括了說它要限制華為、中興通訊還有海康威視等等的中資設備之外，包括說連過去早就已經被核准過的，而且都已經安裝的這些舊設備，現在說要一起納入完全的限制。等於說我們做一個解讀，這一次的封殺範圍再一次的擴大，大大的提升，再次的升級。更尷尬的是，現在蘋果雖然蘋果的銷量是受到華為很嚴重的影響，但是連庫克都開始為中國來說好話了。我們先來看到蘋果在中國的銷量，第二季市场銷量竟然暴跌幅度將近90%，從在中國的市占16%滑落到11%而已，創下近年最大的一個跌幅。对手就是因為這個華為手機的崛起，高階手機把蘋果逐漸的逼出了中國大陸的市場。但是我們看到庫克不但沒有這個損中國，他還繼續幫中國說話。庫克呢反過來向白宮施壓，並且積極的游說，希望放寬中國大陸半導體的限制。原因就是說呢，他還說了未來規劃 iPhone 裡面要導入中國長期存儲的低潤記憶體。好，庫克的轉向就是因為太缺這一些記憶體了，全球記憶體大缺貨。庫克認為未來的定勝負已經不再只是技術而已，是誰有貨誰就能夠贏，所以他希望美國能夠開放，讓他能夠拿到這個中國大陸的晶片哦。分析師郭明錤也在這邊特別指出呢，蘋果已經下修了2成它的拉貨量，主要的原因就是因為高階記憶體晶片到現在是供應吃緊啊。那麼馬斯克也特別示警說，這一輪的價格漲勢，也就是在這個記憶體方面是前所未見的。他認為現在的需求確實有希望能夠從中國大陸來拿到。那岳老師怎麼看？到現在美國還在封殺這個中國大陸，不管是華為啊、海康視威、中興等等，那2大科技巨擘庫克、馬斯克卻是希望這個白宮能夠放寬對於中國的限制。老師怎麼看？美國封殺啊，這個對於中國的這個出售啊，這各式各樣的高端芯片呢，其實的話呢，他們犯了一個錯誤，他們用政治邏輯來取代商業邏輯。商業邏輯只有一點，就是賺錢吶，對不对？賺錢的原則就是供需之間要維持平衡的。供需之間為什麼要維持平衡？因為你要賣到最好的價錢，那個供過於求你不行啊。求過於供也不行啊，所以你在這種情況下，所以說這個庫克他是完全代表商業邏輯的表示啊。那麼現在原來的話呢，就是像那個什麼貝森特啦，或者說什麼盧特尼克啊，他們這些的話是用政治邏輯，他們政治邏輯有一個盲點，這個政治邏輯的盲點就是說，你只要相信你一封殺中國的科技，那中國人永遠搞不出來。你只要相信，就是美國人比中國人聰明啊，在這種情況下，但是現在的話呢，大家最重要的科技完全是根據 AI 來，這個不是我講的，這是黃仁勳講的。黃仁勳呢，因為他講說，哎呦，這個在美國搞這個 AI 的人有一半是中國人的，那你更不要說中國了，中國100%中國人在搞 AI 科技啊。你在這種情況下來講的話，你存儲芯片啊，你的這個高端芯片啊，你現在連那阿斯麥爾的那個光刻機啊，這些都是一樣的情況。所以阿斯麥爾的那個 CEO 他講的最好，他說你在沙漠當中的話呢，把他種菜的能力給取消以後，他一定要活下去啊，他一定要自己想盡辦法。為什麼？這是生存的問題啊。現在好了，現在所有的庫克也好，所以阿斯麥也好，他們也有生存問題啊。所以你在這種情況下啊，所以說這個馬斯克他講得非常清楚啊，他從頭到尾就會覺得說，我們要用商業邏輯，這是最基本的來看待我們美國的
對不對？美國的自由主義講的是商業，不是講政治啊。美國很少講政治，而且我現在已經點出來，美國的政治有一個非常大的錯誤啊。這個錯誤就是說是你認為我一旦制裁你，一旦阻礙你的這個使用，你就自己做不出来了。剛好相反，像華為啊，像這個什麼中興啊，他們這些的話呢，他們要反過來，在沒有辦法的情況下，一定要找到替代品。這個替代品的話呢，原来的話呢，我覺得大家坦白講，10年前的話呢，相信整個國際化的過程當中，你做高端的，我做中期的，我賺的蠅頭小利，你賺的大筆利息，那我基本上的話呢，可以容忍。那你現在一下阻絕我以後，我在猜想啊，不出3年到5年的時间，那整個情況會改觀的啊。這個跟所有的我看到所有的產品，只要你不賣給中國，中國大概不出3年到5年自己就有了，而且有了以後，它不但不要，它再倒賣回去是白菜價，你要記住。好，那同樣的問題也特別請教委員又怎麼看？另外，剛剛提到說這個庫克現在也在遊說白宮啦，希望能夠買大陸長興的DRAM，委員怎麼看？中國大陸是蘋果手機非常重要的一個市場哦。就大家如果到上海那個南京东路步行街去看看哦，就人最多的2家旗艦店，一家就是華為的，一家就是蘋果的。所以呢，長期以來庫克非常重視蘋果在中國大陸的市場。那麼蘋果長期以來綁架果迷靠的是什麼？就是我曾經跟大家說過，跟晶片跟這個 NVIDIA 是一模一樣的，靠的是作業環境。所以用蘋果的人用慣了，你就因為你是 iOS 的系統，所以如果你要轉到 Android 系統呢，在這個轉換過程當中很麻煩。所以當你一開始用了蘋果，你就接下來就只好一直被綁架哦。那同樣的 Android 系統也是如此啊，因为你用了 Android 系統，你要再轉到 iOS， 你就不習慣了哦。所以呢，長期以來的這個邏輯是這樣的往下推的。可是現在問題來了，因為美國現在開始對中國大陸進行科技圍堵，所以它有很多通訊科技的軟體，它都限制了中國大陸。比如說 Android 系統，它不給華為用，所以華為自己發展了鴻蒙。好 ，WiFi 的系統也不給他們用，所以他們也自己發展了他們自己內部的系統。可是殊不知做這樣的事情是等於是敲響了蘋果的警鐘因為當所有的系統跟這個西方跟美國的系統都不相容的時候，你如果是中國大陸的使用者，你該怎麼辦呢？你還要用蘋果嗎？你用了蘋果之後，可能很多在國內該用的這些這個相關的軟體，你都用不了了哦。所以我覺得庫克現在最怕的就是這個，他一旦蘋果失去了中國大陸的市場，那對蘋果來說等於是致命的一件事情了。那你更不要講說他現在要用這個長興的 DRAM， 其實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為現在大家的 DRAM 都拿去這個生產的產線都拿去生產 HBM 了，高頻寬記憶體，為了做這個 AI 的這個伺服器，做 AI 的這個算力中心，所以沒有人要去做手機的芯片了。可是對手機晶片來講，我們不見得需要這麼複雜的工藝啊。但是問題是，如果沒有人要做，那你說蘋果的這個手機晶片從哪裡來呢？所以前一段時間才會傳出說，因為芯片的價格，晶片價格暴漲。所以未來的蘋果手機可能會漲價，這個 Mac 的電腦會漲價，都是因為這個原因啊。因此，如果今天庫克不解決這個問題，它的價格漲得這麼高，那你說誰願意換手機呢？誰願意換 Mac 的電腦呢？因為這價格太高了，消費者未必能夠接受。好，這個我們剛剛聊的都是硬體哦，那現在也來聊聊軟體哦，讓美國壓力大增的還有軟體，因為呢，這位也是大咖說的，前 Google 的執行長直接示警了，他說呢，中國的 AI 技術只有輸美國幾秒而已哦，晶片封鎖是完全的失靈了，他直接嗆美國的政府。華爾街現在也感到很不安哦，因為智譜 AI 最新推出的這個模型 GLN 5.2被認為性能已經可以直逼 Anthropic， 那成本只有對手的1/4而已。那 DeepSeek 也完成了人民幣500億元的募資，大舉增財。再來就是 token 了，我們知道這個中國的 token 很便宜，現在用的一個方法是從西送到東，那送的就是 token， 大幅降低這個算力的價格等等。那幹哥又怎麼看 DeepSeek DeepSeek 的這個2.0時代難道真的來臨了嗎？這是美國最擔心的。你聽這個最反中的這個老兄講啊，我想這是最怎麼樣？最經典，對不對？施密特，前 Google 執行長，你知道他什麼出身背景？他以前是美國人工智慧財產保護委員會的委員，他在裡面專門講什麼？知道？不可以賣那個晶片給那個中國，而要全力防堵中國的那個 AI 的攻勢。我跟你講。這樣才能夠維持我們中國的在 AI 領域，美國在 AI 領域上面的優勢，所以它是完全反中的
然後是等於是鷹派裡面的鷹派。結果他最近講一句什麼話，你知道？他說：“我跟你講，現在中國輸美國的 AI 技術只剩6個月，可是從 AI 的角度看，只是幾秒鐘，再過幾秒他就可以贏過來了。”他自己講的這種話，為什麼？他說就是因為開源，開源的結果你知道？他說開源是很不保險的啊，好，就是他可能有隱私的問題啊。可是問題是，如